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Hello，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爱吃西瓜的建环师，很高兴来到我们百名 AV 女优故事的第65集。本期的主人翁是一位殿堂级的女优，出道了12年，人气依然高居不下。她就是有着平成出身的 H 罩杯之称的佐山爱。佐山老师出生于1989年的1月8号，说来也巧，这一天刚好是日本平成时代的第一天。也正因为这样的缘故，佐山老师在2007年18岁出道的时候，被冠予了平成出身的 H 罩杯的宣传标语。这样充满噱头的文案也让佐山老师初次亮相，就一举成为了人气女优。当然，佐山老师自己本身的身体素质也是相当过硬的，虽然当时她还是高中生，但那样的年纪已经拥有了接近100cm 的丰满胸部和性感的臀部，以及看起来胖胖的恰到好处的肉感，这些都让粉丝们相当的着迷。哪怕只有18岁，但那种像熟女一样的鞭挞感还是非常色情的，这样的反差即便放到今天也一定很受欢迎吧。而她的身材还在2015年最像风不二子的身材中排名第一。虽然说佐山老师的出道非常的顺利，但真正让她进入大家视野并且开始走红的，是她在出道一年之后的2008年4月被选为惠比寿麝香葡萄的第一期成员。当时的麝香里面可谓是大咖云集，像苍井空、吉泽明步、马美由真这些明星级别的女优都是榜上有名。而在这样的情况下，还只是新人的佐山爱得到了提拔，可见她当时是多么的受到期待。虽然佐山老师的块头比较大，在众多的女优当中身形显得尤为的突出，但是她在麝香里面总是扮演着被欺负的角色，而她也可以很好的应对来自其他女优的各种乱来，不但在节目里面增添了很多娱乐性，也成为了一代麝香不可或缺的一员。凭借着在麝香里面的活跃，佐山老师的人气不仅在日本很高，还远赴海外。在2011年，她和另外一名成员流川里菜一起代表惠比寿麝香葡萄出席台湾的一个活动。令她感到吃惊的是，一到机场就有不少当地的粉丝过来接机，而在记者招待会上面也聚集了超过200人。这样受欢迎的程度是他们两个万万没有想到的。当然，最开心的就是事后工作人员带他们去吃了各种台湾料理。据说因为这样，佐山老师贪吃的样子也暴露了出来。最后他们还上了台湾的人气综艺节目，并且还拍了周刊的写真，这些都是偶像级别的待遇。佐山老师也曾在博客上面透露，这次台湾之行无疑将成为他人生当中美好的回忆。至于佐山老师的初次体验，据说是在初中的二年级，这是他在某部作品当中的采访里面回答的。其实佐山老师一直都深受他姐姐的影响，他甚至用没有中学时代来形容自己。由于姐姐的原因，他很早就开始化妆，并且穿一些很成熟的衣服，连朋友都是他姐姐的朋友。最有趣的是，佐山老师还被姐姐的男朋友吻过，至于原因，佐山老师已经不记得了，是不是因为他长得太大人了呢？想必这样的情节也一定很好的融入到了他之后的作品当中去吧。2007年18岁作为平成出身的 AV 女优出道的佐山老师，在平成时代结束的今天，也从辣妹蜕变成为了熟女。幸亏岁月并没有在她的脸上留下太多的痕迹。在2018年，她与暗黑界首屈一指的人气熟女制造商刘植签署了专属合约，也以每个月一部作品的发片量继续活跃在大家的面前。就让我们一起来期待她将来的表现吧。好了，本期的视频先到这里，我们下期见，拜拜。如果你和我一样未满18岁，请不要订阅该频道。